这种胖嘟嘟的东西其实是一只雄蜂，唯一一种采蜜时会睡着的蜜蜂。而且因为它们的身体太胖，翅膀太小，所以飞起来需要消耗大量能量，长时间吃不到蜂蜜还会饿晕。雄蜂的身体是粗壮的圆柱形，外表毛茸茸、肥嘟嘟的，像一只小胖熊。它们属于大型蜜蜂，所以又被叫做大黄蜂。没错，这个小胖子其实才是大黄蜂的原型。作为蜂界的工作狂，他一天要工作18个小时。由于长得比较胖，导致采蜜的时候还经常把花朵压弯了。国内的雄蜂在新疆和东北的温带地区比较常见，它们大多会在地下筑巢生活。雄蜂的性格是蜜蜂里最温柔的，一般很少主动蛰人，所以有的人也会养来玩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雄蜂的蛰针没有倒钩，把它们惹毛了，理论上是可以一直追着你扎个不停的。